哎，我说，你都在沙发上睡了半个月了，你到底想不想回房间睡？想啊。那行，那我就问你一个问题，如果你答对了，我就让你回去睡。哎呀，每次都是你问我问题，我又答不对，这次换我问你吧。你要是答对了，我就回去睡。行，完全可以。你听好了啊，我买了5个馒头。停！你干啥买5个馒头？你有本事买10个。行，我买了10个馒头，放冰箱里了。第一天呢，我拿出来了4个，吃了1个，又放回去了3个。昨天呢，我拿出来了3个，你和你闺蜜出去逛街了，我生气1个没吃，全部放回去了。今天呢，我拿出来了5个，你吃了3个，我还在生气，所以我1个没吃，放回去了1个。问，停！你拿出来5个，我吃了3个，你1个没吃，但你又放进去1个，那剩下1个那算不算呢？算。那算你不说清楚了，你嘚儿我一下，还剩6个。我还没问呢，不许抢答。那行，你问。问，我一共开了几次冰箱门？我一共开了几次冰箱门？脑瓜里碰一把。